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Miss Cool。之所以录这些视频呢，是因为觉得我之前在写自己传播学论文的时候，在 YouTube 上看到了很多很棒的人去解释一些传播学理论，用很简单易行的话去解释这些理论，然后让我自己受益匪浅。但是我没有看到任何这些视频是用中文制作的，所以就想说，既然我论文都写了，分析也做了，那我都不如去录一些视频，然后简单的把这些理论或者说我自己研究的东西，用简单的话讲给大家来听，所以就是说启发了我要录这么些视频的想法。然后这是第一期我希望讲的一个概念是 the male gaze，也就是 Laura Mulvey 提出来的所谓的男性视角。Laura Mulvey 在首先提出这个概念的时候呢，他是讲的是电影里面的概念，就是说在电影录制的时候，他采取的是异性恋男性的视角来看整个世界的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比如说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，我们在看到一个女生走过来的时候，会看到镜头是从她的脚开始拍摄，到腿，然后到臀部，到腰，到胸，然后最后到头部，这样的一个算是一个画面录制的效果。但是这样其实是模拟了一个异性恋男性他看一个女性的一种视角。这个不是说我们生活中每个异性恋男性都会这么看，他只是模拟很多或者说他自己以为的异性恋男性的视角。那么这个视角代表的是什么呢？第一个代表的是故事中男主角的视角，也就是说故事的男一号他看女性是有这么一个顺序来看的。第二个是他是代表的导演的视角，一般情况下导演都是男性，我们不管他是异性恋还是同性恋，但是很多时候我们都会理所当然认为他是异性恋男性，这也反映了导演他自己拍摄，他也是他自己的视角。那么这样一个两个导演和演员的视角，就导致了说，因为他的电影是这样子拍摄的，以一个异性恋男性的视角去拍摄去呈现的，那么他就逼迫了所有的观众，不管这个观众是同性恋男性、异性恋男性，还是说是女性，不管是同性恋还是异性恋，他都逼迫着我们去以这样一个异性恋男性的视角去看待世界。所以说我之前看一个电视剧说，有一个就是男主角，然后他去偷看一个女生，但是他一直不跟他女朋友承认说他看了那个女生。那我觉得其实就很没有必要，因为其实，在女生在看很多电影的时候，她不仅仅知道自己的男朋友是怎么有没有看另外一个女生，她更知道其实你是怎么看的，她都很清楚，因为她在无数的看电影、看电视剧中都模拟过这样一个所谓的就是看的角度和视角。那么为什么说 The Male Gaze 是一个很有问题的事情呢？就是为什么说我们当拍摄电影啊、电视剧的时候，以异性恋男性的视角是很有问题的呢？第一，就是我之前所说的，它会逼迫所有人采取这样一个视角。那么其实对于同性恋男性或者说对于女性是不公平的，因为我们没有了自己的自主性，我们被强迫着去以这样的一种视角看世界，或者说以这样的一种视角去看这部影片。第二个很有问题的就是说，它反映的是一种男女之间的权利不对等，也就是说，在这个关系中，男性他永远是主动的去看的一方，而女性永远都是被看的一方。那么一个主动，一个不主动，其实就反映了是一种权利的不对等。也就是说，它反映出来男性有更多的自主权和掌握的权利，而女性是没有的。那么其实这个是一个很不好的现象。那么同时，它就引到了下一个我觉得很不好的地方，就是它会导致对女性的物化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 objectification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你女性是被看的时候，其实你会被当做一种商品去展示，而这导致的，而很多时候我们在有视觉文化或者说视觉的艺术效果的时候，我们都更注重的是一种视觉的观赏性，所以说就是更多的会在意女生的美貌和身材这些视觉的东西，反而忽视了她本身的个性和她本身的一些才华，是在这个 The Male Gaze 里面是反映不出来的。所以说如果说这个我们采取异性恋男性的视角去看这个女性，同时只关注女性的美貌和身材的话，那么就意味着我们忽视了她个性和才华的一方面，也就是我们把它物化了。因为它除了作为一种很有观赏性的物品，就没有其他的存在的意义了。所以说 The Male Gaze 是很有问题的这么一个拍摄手法。
我之前曾经开玩笑说，我觉得 The Male Gaze 可以算是英文里面的直男癌。当然，很多人会把英文里面的直男癌和所谓的厌女症所相联系。但我觉得直男癌同时也就是说，它以一种直男的视角让我们来去看这个世界。所以我曾经开玩笑说它是英文里的直男癌。然后这期讲了 The Male Gaze， 我之后会把 Laura Mulvey 的原文的题目还有reference 放在文章里，大家可以去看。如果对原文非常感兴趣的话，然后下期的话可能想讲一下男生和男生之间的友谊，也就是所谓的激情。并不是讲同性恋，而是讲男生和男生之间的友情是如何通过谈论女性来建立的。也就是说，他为什么在谈论女性在建立男性与男性之间的友谊起了很大的作用。然后希望大家喜欢这些视频，或者说能够对大家理解这个世界有所帮助。这是我第一次录视频，然后也不是很会剪辑，所以说有任何的意见、建议和想法都欢迎反馈给我，谢谢大家。